兴跟大家有这个机会跟大家聊这个话题。主题我就起了叫谁动了中国人的蛋糕，谁动了中国的蛋糕。这个现在蛋糕比较流行，蛋糕的实际上为什么能流行呢？因为我觉得是去年，我的记忆好像还是真正去年来源于薄熙来的一段话，他是在那个去年重庆市委的一个最后的一个工作会议上啊，谈到了这个重庆应该开始重新分蛋糕啊。这个最近两次就是蛋糕论，现在是我觉得是可以是特别热啊，可能源于另一位我们说是封疆大吏啊，这个汪洋，广东省汪洋也在提嘛蛋糕论。啊，顺着汪洋讲话呢，这个广东的一些媒体，包括国内其他媒体也在啊，因为他觉得这两个重庆和广东的这个蛋糕论确实是特别不一样啊，所以人民集体尊重。我就先把这个薄熙来书记的讲话，薄熙来同志讲话我说一遍。他提的大体意思是这样的啊，他是在两次月内两次，有人统计两次吧，提到蛋糕论，说一。这个与其他地方先做大蛋糕再分配不同，重庆这几年思路是倒过来，先把蛋糕分好再做大。他说重庆不必等到发展的高级阶段再去研究合理分配与共同富裕的问题啊，这是重庆的，就是不用等到他是某一天是吧，这个天堂有某一天到来的时候我们再研究怎么分配是吧。这汪洋讲话是这样，他是在我查一下，在广东省委十届九次会议的分组讨论中说，现在把社会主义建设摆在重要位置，尤其要强调啊，尤其强调要注重民生问题，他最后一拐，但是要做大蛋糕仍要以经济建设为中心，就是说分蛋糕不是重点工作，做蛋糕是重点啊，这点是有针对性的啊。他说这不是新话，但是在这个时候强调他心意，我们没有这个特别的意思，就是不要把这两句话特别对比，但是确实是从客观上就汪博的讲话和这个汪的关于蛋糕的讲话啊，尤其是在此之外的对两个人讲话不同的这个媒体的延伸解读，我觉得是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一个就是实际最简单，就是一个是先分蛋糕再做大，就是我们这个社会主义中国社会主义做一下，先把这个生产关系，先把这个利益关系摆好，然后再大家一起建设社会主义啊。另一个就是我们先把这个社会主义国家建设好，建设好哪一天了，大家都有钱了，有房了，有女人了，有车了，是这样啊。这个是一个是汪，一个是什么，这个我还看了一点啊，就是南方周末有位评论员叫曹鑫，他写了一篇评论，为什么提这个评论，我觉得因为南方周末一直比较挂着自己，其实有时候是什么公正啊、客观呐、理性啊这些，我就看他特别提了，他对汪和博的这个蛋糕论做了一种解释，我给他解释叫浑水摸鱼式的解释啊。我们看看这个挂着这个民主自由幌子的这媒体对如何对这个蛋糕论怎么解释。本来这两个蛋糕论实际很对立的，是吧？一个是先把大家把老百姓把蛋糕分好，把大家位置摆好，把大家的这种利益摆好，然后呢我们一起建设社会主义，另一种是先把社会主义先把这个国家建设起来，然后你到时候你们活活死谁活着一起分吧，就是这是他这个南方周末解读是，不管是做蛋糕还是分蛋糕，最终目的都是让民众吃到蛋糕，而且能吃得舒心。从这个意义上说，重庆强调的分配公平，广东关注的社会建设，都是发展进程中的进一步，都要根植于民众权利的保护，让国民更多的享受改革开放的成果。只要从权力上尊重民众，自上而下的规划公平与自下而上的追求幸福，不同执政思想的探索实在不值得一惊一乍。我为什么说他是浑水摸鱼似的，你知道吗？那句话是吧，不管是做蛋糕还是分蛋糕，最终的目的都是让民众吃到蛋糕，而且吃得舒心。我就想问一句，是吧，那如果在做蛋糕的过程中，那个比如在做蛋糕的时候，那做蛋糕人死了以后，他就能分的蛋糕吗？我觉得这逻辑是很有意思的，你知道吗？他给了大家悬了一个，他这个话就给大家也放了一个天外超两层以外的一个理想。你能不能等到这天，就老天爷管不管你了？我觉得确实是，这南方周末这种解读啊，我们不说这个汪和博的这个
这个初衷是，但我觉得南方周末的解读实际上它代表了我们中国社会一个精英阶层，一个阶层对这种两种蛋糕理论的一个明确正常的表态。还是这样，就是你们不要老分蛋糕，不要老在中国寻求分蛋糕啊，还是要先把蛋糕做大。为什么这么说？我觉得因为中国这个精英阶层三十年来就是产生那种精英，因为他们已经吃到蛋糕了。为什么这么说？我觉得这就是问题，因为所有的蛋糕论都是包括薄熙来的，包括汪洋讲的，都是对谁说的？对那些没有吃到蛋糕人说的，是吧？什么是吃到？就改革开放成果。因为我们知道，我们中国这个改革开放以来，确实是肯定比这个富裕的人群肯定要比那个就是三十年前的毛泽东时代的要多。但是还有更大部分人群，和这个人群比，更大部分人群他是没有吃蛋糕的。薄熙来说蛋糕论，汪洋说蛋糕论，也都很明确是给那些至今没有吃到蛋糕，或者吃了一点蛋糕，或者是还没吃够蛋糕的人，我们说老百姓那三个字能概括的人写的。而南方周末这种浑水摸鱼的解读，实际也就告诉老百姓啊，这个你们也没，你不要着急吃蛋糕。为什么这么说？就是他们已经吃到了蛋糕，然后就吃到蛋糕的人就会跟，就这个结论就是，虽然他们自己挂着这个自由啊、民主等等牌子，但是他们代表这些人就说，吃到蛋糕人永远会告诉没吃到蛋糕人，我们不管怎么样，我们还是要把蛋糕做大，然后我们一起吃蛋糕，蛋糕都给你吃了，我们还能吃到吗？我觉得这可能蛋糕两个字是一个比较形而上，或者是比较孤立抽象概念，但是我觉得这种解读我们也是看出来，就是中国社会的裂层，就是以一个阶层再拿着他话语权跟另一个阶层说谎。我觉得这个大家通过这种，就实际我就随便从网上找了一段小故事啊，一个小文章，我看他们在说谎，你知道吗？你也不能说这个南方周末让这媒体包括曹鑫包括这个其他的，他不说永远说谎，他跟谁，你知道吗？就是这话语权跟谁，跟另一种人他不会这么说话的，挨骂的。但跟这不掌握话语权的人，没有话语反驳权的人，那肯定他就说谎。我觉得这样，他首先都没解释，没问你自己吃没吃到蛋糕。我觉得他是我认为他们是代表着吃蛋糕人的说这话，是那些房地产商，是那些金融专家，是那些海归的人，是那些哇等等等等吧，这个收入比较高的。我们再说一遍，就是既得利益集团，他们说跟那谁说，跟老百姓，跟那些至今还生活在贫困线的以下，中国贫困线收入以下的，至今连就个人所得税都不用交的啊，这些人城里的农村的人说这些事儿。那我觉得我们看到这个解读，我觉得他们是不顾及老百姓感情的。我要看到感情，我就感觉这国家没什么指望。那我们什么时候能吃蛋糕？没人给我们，至少我记得邓小平时代还有一个指望，就是啊，到本世纪上世纪本世纪末建成什么样什么样国家，是吧？我在座有70多岁的老先生，那时候我记得有我还年轻很小，但是本世纪末建造什么什么样的国家，然后中国生活水平翻两番儿，啊，那我们想，为什么这句话我们因为每个人都联系到现实里啊，翻两番儿以后我家就不一样了。是吧？我家是一个这个要车房要车要车有车要房的房子，我儿子娶媳妇儿什么样的？但是现在这些人连这话都不说了，那说你翻两番翻八番说话没关系，就告诉你们现在不要吃蛋糕，是吧？你至于这个吃蛋糕，实际今天告诉你，明天可能告诉他，甚至还想个一个合法性理论告诉你，这个吃蛋糕和你都没关系，这就是一个中国现在的现实啊，就是已经有人公开可以公然出面撒谎。出来来说谎话，啊，来用一种蛋糕理论就把这个阶层的不同的状态，我心态描写非常清楚。我觉得这种随意解读人，他不负责任。但是为什么他可以敢说呢？因为他垄断了信息，垄断了权力，垄断了财富，垄断了话语权。同时这个我又看了一条，就是南方市重庆市委宣传新闻发言人。市委副秘书长叫做聂连文，叫市委政策研究室的一个，市委研究室的主任，他又进一步解读，因为这个蛋糕里面确实从汪洋扔给，不是北来扔给汪洋又扔回去了，然后重庆怎么接？重庆就接这句话，我觉得很妙，是吧？他说，就是代表应该是代表重庆的话，是吧？
实际上做蛋糕和分蛋糕并不矛盾，完全可以兼得。比如说重庆市委市政府在去年推出的民生十条，啊，民生十条具体就不说了，因为这个网上大家可以查到，很多内容既是分蛋糕也是做蛋糕。比如说我们扶持微型企业，既是民生问题，同时微型企业办起来也是在为社会提供产品和服务，也创造财富，也是发展的问题。从这个角度看，民生问题也就是发展的问题。比如说公租房建设，既是解决中低收入群众的住房问题，扩大内需，拉动消费也有直接的作用。而且老百姓住进去以后，减少了购房的支出，实际上增加他们的收入。他又说，从这个角度说，解决好人民群众的物质利益问题，也是生产力发展、人事生产力的一个最活跃的因素。把人民群众的利益解决好，大家注意这句话：把人民群众的利益解决好、维护好和保障好，就是直接生产力。最近几年，我是走出一条民生导向发展啊，这是下面一句话啊。然后说，这条路是辩证唯物主义和意识唯物主义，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很，就我包括现在就是比较热衷于这个政治的，我年轻人，包括也很少听到什么辩证唯物主义、历史唯物，我们现在也不讲了。所以到底什么是辩证唯物主义、历史唯物，大家不重重要的关心是这句话代表谁说话？啊，他是重庆这个政策研究室聂连文这个讲话呢，我觉得是一种就从和那个南方周末正相反，他重庆的角度来说，他说我们不是要分蛋糕，不止分蛋糕，还有分蛋糕可以让老百姓过得好，社会才能发展。我觉得这个讲话很巧妙，但是同时也说了一个问题，在中国呀，你现在中国，你要是只说老百姓让老百姓过得好，这都可能被围攻，都可能心里发气，你必须找个原因，我们为了生产力啊，我们为了发展生产，你是必须找出这个绑架的。当然实际上社会发展 说实话我们这社会不用社会主义，我们就是这个大秦帝国时代生产力也会自然发展的。就是很多人很奇怪你知道吗，就是要一定要绑到这个资本主义的绑到这个列车上，生产力发展的没有。从秦始皇到清朝帝国，每天生产力也在发展，只是微小的发展或者很慢的发展。就生产力发展和实际上是各和老百姓个人的利益之间是从来就没有矛盾。就是但是在这种先做蛋糕后分蛋糕这种的逻辑就是不一样，就是你如果你先把蛋糕分了，那我们蛋糕就变不大，不能变大。所以我想啊，重庆这里头有一种话，就是说他说的说一个正逻辑在于什么呢？老百姓富了啊，蛋糕这个分好了，生产会自然发展。另一个逻辑就是现在的中国没，就即使像重庆这样的也不敢，也很难在一种存在一种政那个逻辑语言，就是什么，就是我们只要发展老百姓，这就是对，就为人民服务。你如果只强调为人民服务，那都不敢，都心里发气。我觉得这也确实反映中国这种政治语境啊，这么多年的政治语境啊，不知道这种政治语境是怎么来的啊。改革开放30年，我觉得我也是在改革开放长大的，我们一直在提要中国共产党要为人民服务啊，这国家要为人民服务。但到现在为止，当我们提出要为人民服务的时候，很多人心里发气，还说我们如果为人民服务，但是人家说我的这阻碍生产力怎么办？我要告诉你，你原始会生产力都发展的，生产力发展其实是个自然现象，生产力以什么速度发展才是另一种现象。就是这个，我觉得这个逻辑要成这样，所以说我们现在回头说，还要回到为人民服务这一回头，就是现在有没有人敢提为人民服务？敢不敢提？先把老百姓生活安排好，啊，先把社会公平解决好，先把社会这种机会解决好。我觉得重庆在这块做探索，但是我们现在看来，重庆做探索以后，你看那种反弹有多强烈，确实很强烈。为什么强烈？这还是那点，我们再说就是触动利益，是吧？你先把老百姓冲得好，当由南方周末带领那些人，他们就蛋糕做小嘛，是吧？你把那个普通人那个利益这个蛋糕分好了，那其他的人就会满足不了这种欲望，这是最简单的道理。就是所以说这个蛋糕论扔了几回以后啊，虽然都是形而上的大家讲的事儿，而且也是党内有时党内讨论的，或者是中国这个还是比较自由的讨论，但是我觉得这个实际上是蛋糕论的背后是两个不一样的阵营，两个不收入不同的人群，是吧？我们不管大小，两种截然不同的对社会财富的攫取的心态在斗争
啊，我觉得我在这方面我看到这些以后，我就感觉真的，你如果不经历中国三十年的话，你甚至对国家不自信了，你知道吗？哎，我们国家是不是已经到了那种将近要抛弃老百姓了？那老百姓被抛弃掉了，是吗？这甚至你当想到老百姓的时候，你还得提我们要发展生产，发展生产不用提，永远都不用提生产，生产也要发展。那国民党的时代，天天和共产党打那样，生产也并不是一塌糊涂，它也是要发展的，这是一种自然。这个在此以后啊，我就是谈到这个蛋糕论啊，就是我这就对蛋糕论一个什么一个特别的看法。这个七一以后啊，回来在另一个在其他场合，我觉得他讲了一句话，我觉得很触动我。我希望就是在这里头跟大家共享一下，你知道吗？这个找这个句话。一个是他提了一个啊，一个是提了一个就两极分化问题，是吧？啊，他说就是现在两极化，回来说，特别是出现两极分化，我觉得我们在座都不会否认，中国现在已经出现两极分化了。这很多人现在很多我们党内干部在说话还在，假如出现两极分化，因为现在中国已经出现两极分化了，就是我们现在如何正确认识，现在不是说预防两极分化，现在我们是改造两极分化。回来说。特别是出现两极分化，那就仅仅体现了一个代表，就三个代表，是吧？代表这个就是对时下现实的深刻认知，就是对那些只惦记做蛋糕不重视分蛋糕不着力解决两极分化的官员的警醒。我觉得这话说得很好，是吧？那因为江泽民提出这个三个代表理论，是吧？就代表这个生产力，代表先进文化，代表最大多数人利益，是吧？那他说那你不代表先进文化，不代表最大多数人利益。所以说实话，就我不知道当时三代宝这个一二三的结论，就是他这个排序怎么排的。我倒觉得实际上真正第一代表是对大多数人利益，因为你是共产党的原教旨啊。你共产党开始创立共产党的时候想的肯定是这样，然后再把我们国家建设好，绝对不是我们先把国家建设好然后再代表，那不是那样的。就但到现在我们已经开始就是在这个理论上，这种顶层理论上，你看也是有这个现在有这种逻辑改变的选择啊，这种排序的选择啊，我觉得这个未来这次明确提出只能是一个代表，我觉得这话是就柔中带刚啊，这个绵里藏针的。那么另外他还说了一句我觉得非常非常非常有意思的话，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啊，我找找。他提出就是一种什么的话，就是如果现在中国就是因为邓小平的时候提到，就是让先富再后富，是吧？先让一部分先富起来，然后这个让先富的人带领后富啊，实现共同富裕。但是如果我们不忘记那句话的话，那最后什么？最后就是有钱人做，最后让个别企业家得利，让个别企业家富裕，然后就是留下大量的社会问题。就我们现在这个社会矛盾，是很多矛盾，我觉得是来源于这个。我们并不是中国人，并不是在于什么，就是哎呀，这个，我们每天在想，过账就是先富再后富。我们实际我们这个没富的人也没天天想我们什么时候富。实际是因为我们对这个社会不满，是因为有中国有大量社会拆迁问题，是吧？这个最明显的就是拆迁问题、社保啊、城市的这个各种各样的不公平。这个公平怎么来的？我觉得薇来提出了一个问题，就是全在于我们忽视了。先富带后富，我觉得这个也是这未来的最近的这个谈话中提出问题，就是他解决这个问题，就是我们老在我们天天为一个局部事儿闹心。那你比如说我们是有于建荣，对吧？这大家有社会院于建荣教授，他天天搞这个什么，就是这个社会调查，到处说这儿拆了，那儿拆了，这儿打死人，那儿打死人了。他给你看的社会，中国社会很黑暗。这种东西有没有？我相信他说的话是有的。但是他为什么只让我们只能看到黑暗呢？因为我们只看到点，看不到面儿，我们看不到这些事儿的根源在哪。我就不一来这句话点到这个根源，就是因为中国先富的人太富了，是吧？先富人太富了，后富的人永远富不了。所以说，所有社会问题都来了。就是实际上，现在像这个问题已经在动摇着这个中国现政体的
现在政府的这种基础啊，执政基础啊，你是因为大量的人富不起来，所以我觉得这未来在这个七一左右的几次讲话啊，因为我没看到这个广东方面这种人有没有，其实我擦一下纸太热，我没看到那广东方面在下一步又扔出什么蛋糕来，但我看到了未来在这个一来一回，是他重庆方面，我们也不能说是。只是说回一来，他重庆方面一来一回啊，他先说抛出邓丹高论，然后汪洋给撤回，广东给扔回去，然后最后说了怎么解释，为什么要中国，我们现在要为什么解决两极分化？因为现在所有问题的根源都在于中国的社会分配问题啊，社会分配这个不平衡，谢谢。这事儿是特别有意思，为什么特别有意思？就是我查了一下，啊，这个广东的现在的人均 GDP 是大约是8752元，广东比重庆人口多的是，虽然重庆人口很少，但是重庆到现在也没超过10000美元，啊，这个就是什么？就是广东和到现在为止，广东的人均 GDP 啊，无论是广东整体的 GDP 和人均 GDP 都高于重庆。但是你看看，一个的把蛋糕做这么大的省份还在一直在强调我蛋糕多大，是吧？而一个蛋糕还不够大的省份，他却在强调开什么让老百姓实现共同富裕都富裕起来。我觉得这种对比实际上就看出中国的一种最普遍的现实，就我们中国一个西部城市，一个是东部东南沿海，一个是先发展的地区，一个是比较滞后正在后劲崛起的地区，我觉得它不是两条路，是中国的两种状态。就这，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非常非常值得注意的问题，就是中国要现在向哪儿去啊？你是有人说是重庆模式或者广东模式，实际广东是没有模式的啊，因为30年来，包括重庆，实际一直在走就是广东模式，只是在近3年重庆要走一条新路，为什么呢？因为就像回来说的，因为我们正着按着那种广东的模式，按着让一部分人先富的模式，啊，按着这个什么完全发展是一切按以市场经济为主的模式发展以后，出现了现在大量的社会问题，啊，这个社会问题的根源就是贫富不均，啊，你包括小到高铁，啊，一个高铁那出这个我们是那个可以是领先世界水平的高铁，会出现很多小质量问题，出现质量问题。大到一个到各地的那个拆迁自焚，我觉得这都和当前就是广东模式过快的发展、过度的发展有关系。所以我们现在看来，中国现在有一个地方在谈蛋糕论，谈给老百姓分蛋糕。我觉得这是一个对中国来说是一个非常难得的、极其难得的机会。我们不要，但是我们看这个，我们说是广东模式，其实是中国模式。我个人感觉，你就是很多人在说广东模式。我觉得它是一个前30年中国的模式，改革开放前30年的改革开放模式，重庆这种模式实际上是在和改革开放前30年的模式在对抗，再产生对立，再修正。我这是我对这个蛋糕论整个啊这一个基本认识。那到现在为止，叫分蛋糕，什么是分蛋糕？就是分配方式，知道吧？已经成为中国下一波改革开放的最大难题。我们说改革开放。没有功劳，我觉得说改革开放没功劳是人也是昧良心，也昧良心。改革开放善莫大焉，确实从我的个人也感觉到，这30年来我们个人生活发展什么变化，你家庭发生什么变化，你的社会发生什么变化。但是改革开放到现在，我们要探讨改革开放最，因为你是一个唯物主义者，你在探讨这个事情的错在哪儿，因为任何事都不是完美的，所以我们在探讨改革开放错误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找到底错在哪儿。就我们现在比如我们那个总理，包括我们的这个总书记，包括等等都在讲那几个字，政治体制改革。就什么政治，为什么要改革？改革就是改掉不好，改掉错误。但是你这个现在是不是到哪儿？你现在就是天天为改革开放唱赞歌，每天都唱就是那个什么奔腾不息的30年，是吧？走进新时代的30年。那你这个错有没有错误？错在哪儿呢？我觉得具体错误，中国最大的错误，改革开放最大的不完美之处就是分蛋糕。就是通过这个，我觉得通过这一年来重庆三年多重庆探索，和这一将近半年多，蛋糕论的争夺，是吧？当这个制高点的争夺，
我觉得有一点问题，就是这中国人半年找清了一个病灶，中国改革开放的病灶，就是最大的就是中国在分配机制上，中国这个社会制度经过三年在分配机制上不尽完美。因为从这个生产力发展上，中国现在实际上这三年创造了一个可以说是世界的奇迹，人类的奇迹啊！这么大国家，这么大的盘子，我们想想三年前搞为什么搞计划生育？因为当时我们的人口已经是成负担了，就成负资产了，就人越多，这国家也没法生产了。所以我们当时我们很多专家得出理论是：中国计划生育人少点，然后我们资源可以分配好一点。但是就是那种状态啊，用计划生育理论。啊，到中国到那种程度，还是用三十年时间，中国人民这种辛勤努力，这种用智慧，用着毅力，用智慧，创造了这么大一个社会奇迹，啊，这个经济奇迹，是。所以我觉得，我们谈到改革开放的功劳呢，就是中国的生产力得到巨大发展。那，但是，生产力发展以后，我们看到了更多的问题，就是当生产力发展以后，没有分担高机制，没有好的分担高机制，没有合理分配机制。没白用，为什么？也许比如对那些那个大学收入非常高的大学教授啊，对那些对这个企业家，对其他的社会精英来说，他们已经得既得利益者，他们已经得机制了，已经改变了，是吧？包括我们这样的人，我觉得也是得到好处的。但是对中国的底层人，对普通人，对中国的普通劳动者，我个人觉得到现在为止可以说改革开放是对他们来说是场灾难，也是灾难。为什么？别人发以前大家好都穷，现在有人有，现在有的人穷，有的人富啊。他们不有些人不但是没有得到利益上的这种回报，实际上在精神上也备受打击啊。就我们现在看到的那个中国种种现象，就是我不管这个人群有多少，但是中国确实在用改革开放这种手段，到既有的，我说既有的改革开放的这种策略，让如何刺激生产力，扩大内需，就是可以解决这个中国可以建无数桥，可以解决这个路桥，中国基础建设可以解决中国人的啊，就是高铁比那个高铁更好的这个交通工具，但是就是解决不了那么还中国还有那么几千万甚至几亿人生活水平低下啊，他们生活还不好，他们的医疗还不好，还照样有人失学，这个问题到现在三十年以前，我觉得摆在我面前的时候，我们还可以说是四人帮搞的，是吧？四人帮坏，毛泽东有时候比较昏庸，啊，这个其他人也怎么样？完、啊、中国这个政治步伐太快，啊，政治那个姜文电影里边这什么时候太快还扯淡？但到现在为止，我们改革开放已经被证明对生产力有这么大的用了，就是在经济建设上我们有这么大的力量，有这么聪明的智慧。但是为什么就可以解决一个国家的在世界经济秩序中的一个位置，是吧？以前可能从排在前十名以外，现在到第二，所以甚至在十年以后可能世界第一，能解决这么大问题，但是却解决不了中国那些那么多角落里的落后人群，生活落后人群的他们的衣食住行。所以我们现在回来探讨，拍着自己的胸脯，盼着良心说。啊，我们改革开放这么多年出现什么问题了？我觉得大问题就是，有一部分人没得利，他们分不到蛋糕。他们即使过了三十年两代人，对很多这个地区三十年两一代半人，即使过了一代半人，他们还是分不到蛋糕。而且，如果我要告诉你，如果中国再按现在这方式发展下去，这一部分人，或是中国总有一部分人，再过一代半还是分不到蛋糕。这个问题就是已经到。那就也就是人两代人分不了，两代人是穷人。我们知道什么人那个，因为在座有七十多岁啊，那什么以前什么人是穷人呢？那雇农以后，然后又打工又欠钱，那不就是穷人吗？是吧？啊，什么是富人呢？生下来就是生下来继承爹妈财产，这就是中国未来的分裂这种状况。就是即使有改，我们说有伟大的改革开放啊，这伟大我们不是不管打打引号，我觉得还可以不打引号。光明正大的说伟大的改革吗？但是就现在这个仍然让很多人会越来越穷，或者是解决不了这些人的贫穷啊！而且当然也有过程呢，这种过程中让很多人从富变穷，但是社会总有一部分人他们富不起来。
所以我觉得到现在为止，就是我们应该很明确的说，我们为中国下一步改革方是什么啊？我们那个国家领导人经常说，我们中国要搞政治体改革。我看温总理在接受这个 CNN 采访的时候，中国要政治体改革，但是没有人提到底政治体改革发生在哪儿啊？就是说你我们到底改什么啊？我们是把那公车改掉，是吧？我觉得都是特别小的事儿，公车改掉。是我们是这个像叫这个谁那个叫毛一士前天搞网上搞活动是拍那个什么什么黑车，是吧？广东那个省长就是那个游泳很好的省长去搞那个说他看着开坐自己的汽车里头看哪个车冒黑烟，打个电话举报一下，这都不是中国最重要的问题。就是我们现在没有，我不知道是大家不知道还是不想，所以我个人认为中国要政治企业就要改分配方式，就是把现在分配方式。所以我们现在通过这种广东也好啊，或者中国既有的模式，或者是重庆，终于找到了一个症结，是我们改革开放这30多年来一个定兆，就是分配方式。这是引起中国现在所有引起中国负面那个发生负面事件，老百姓不满，是吧？甚至阻碍现在中国经济发展的一个最大的问题啊！我们这老戴说改革开放啊，老戴说我们下一步改革怎么办？我觉得以后大家听这话不要那个被忽悠了，就是我们根本不听什么改革开放，也不听这个政治体改造，就是下一步分配能改，就是你就回到这个目标，你发现全部解决了。啊，当你解决了说，你为什么很多人对重庆有这么大信心呢？重庆到现在也没有让老百姓过的生活全特别好，但是他有一个问题，他给老百姓希望，就是未来我们可能在社会中真正得利。哎，有那真有我们一份儿，是吧？啊，我们看到了这个，我们知道那排位上之后，我们可能留一份儿，我们可能会有人，但是到现在在存在于中国大部分地区是让我们看不到，没有一份儿，没有一份儿啊。然后有可能下一代人，哎呀，我儿子还是穷人，我孙子可能更穷，这种现象是很正常存在的。就是啊，我个人原来是做媒体啊，我做媒体，我做财经媒体，当时我也是人家的，因为经常跟企业家打交道，我这真是惊叹于中国经济，中国人做经济的伟力。我觉得中国人比犹太人强多了，这么多年这么快的发展，这社会已经发展这么快了。但是到等我到互联网上以后，接触网民以后，我回到一个系统，我也发现了，就是这个经济并不能改变一切。所以我觉得现在我们应该一部分人应该看到了我们现在中国的症结在哪儿，就是根本不是那些这个子虚乌有的一些什么什么什么大家说的那个话语权问题啊，你和没关系，你知道吗？话语权问题，就因为有，说实话，我们就那些没有分到蛋糕的人，他们需要话语权吗？说。他没有需要话语权，饭吃不饱需要什么话语权呢？是不是？我觉得我们不排除话语权问题，但是现在中国最大的问题就是分配问题。这是一个当你解决了这种分配问题，可能话语权也就自然而然了。物质决定一切，物质决定精神，决定意识，是吧？所以你现在物质都满足不了，未来的不是现在的物质，不是现在的位置。我们从来不说我们今天就要变得和王石一样有钱，变得和刘永好一样有钱，变得和毛一士一样能得到美国的资助。我们不是这个意思，我们是未来。我孙子，我儿子总得强点了，是吧？那我要在现在机制里，我把我生个儿子，送到城里头，过了再过10年，我还得给我儿子买房子，我还得是不是？大家可能是，我还给儿子买房子，最后呢，我儿子到城里住呢，贷了70年款买个房子，房子最后俩腿一蹬，房子被国家收走了，我孙子没房吗？这种机制，我觉得。我们说起来好像很可笑，但想起来很害怕，是吧？我们是说实话，我们中国人大部分人都是贫农出身，尝过那种苦。为什么大家很多人感谢毛泽东？就毛泽东大手一挥，1949年以前的地契不要不作废了，大家可以纷纷重新分地。突然之间，你家祖上可能是四五代都认为自己家是在生8个孩子也是穷光蛋。地主家生了二十个孩子都是富人，后来天一解什么变天了？一看也不对呀、啊，我们现在有地了，我再过5年我儿子，再过5代我儿子也富裕，也不是穷人，地主也不一定愿意。所以说那个时候对社会的改变，什么是中国人站起来？我觉得就是这样，
但是我们现在千万不要再回到那个时代之前，是吧？你得让中国人，我们不是让所有，不是我们不能老说是所有人，中国有人很虚伪，因为所有人呢，就包括有些富人，得让穷人有指望，这个社会才是真正的先进。什么是先进？就是穷人有指望啊！我们在这儿，我觉得我在这儿没有刻意的来夸大穷和富的问题，但是你大家把眼睛闭着想一想，我们看到这种生活现状，没有贫富差距吗？我觉得不但有很大，而且据一些自由派的，还是自由派的这个经济专家来说，中国人就尼基系数吧，我信你，经济系数啊，更高，在世界上还是很高的，还并不是很低的。这就说明什么呢？这就说明我们现在如果再不做的话，就是最大问题，单高论解决不了的问题就是现在你是穷人，你儿子穷人，你孙子穷人，你到第五代你别生孩子，绝户了，你就该绝户了，是吧？那时候怎么方向呢？就是两个路子，一个路子大家永远忍受穷，穷死为止，是吧？另一个路子就是还是那两个字，革命，穷人争取革命，这谁都不愿意面对的。难道穷人愿意革命吗？不愿意，没有人愿意革命，没有人愿意拿命相关，都希望在一个既有的体制里获得自己的利益，是吧？然后我今天我儿子我穷点无所谓，我儿子如果能富也行，是吧？我以后养老了可以了。但是现在看来，我觉得中国如果不给这些人这种指望，那因为已经三十年，改革开放三十年了，按以前那个这个解放以前那种那个婚姻观念的话，两代人出去了，是吧？我昨天看了一个新闻，就是说这个广东增城事件的增城，为什么增城出事儿？增城当地去了打工仔去了十多万，当地人只有8000人，去了十多万。那些打工人是什么关系？是两代人，是吧？第一代打工人32多年前来到了增城，然后把孩子留家里头，然后孩子没有说受过太好教育，现在没办法，孩子长20多岁了又接来，又是增城的穷人，生活无着，工作没有，那就是非常具体的反应。那是广东，就是我们现在还在不断抛蛋糕论，说要把蛋糕做大的广东。那我们对我觉得我现在说话我还没有对广东任何态度，但是我觉得增城就是个最大业务。如果再那样下去的话，增城就是中国的某大分地区的业务。那你们他们能不闹事儿吗？那能有幸福吗？是吧？这个增城地区的发展是被几千人甚至几百人垄断着，然后那些人一代当穷人，二代当穷人，三代，我觉得三代他们增城那些后代人根本就养不起孩子，啊！今天我还看新闻是，一个男孩一个女孩19岁，生了仨孩子都卖了，很多人骂这是禽兽父母，父母禽兽。我觉得还有原因，你再问问他的贫富状况，是不是？谢霆锋和张柏芝生的孩子能冷吗？他卖孩子干什么？为了赚钱。是当财富发生这么大的变化，财富就是人心，人性是变的，但是你不要老去骂他人性坏，你知道吗？但你有钱人好像做得很道德，那是因为你有钱，这个根源在这儿，就是怎么样改变社会财富的变化，改变制衡社会财富，那才是让我们社会道德更加啊。文中里说要企业家里心里这骨子里有什么道德的血，你怎么样能改变这个财富，对财富的这个分配机会，是吧？对生活水平的带有机会，这才是解决中国社会道德一个最大的问题。我现在天天骂我们也看见，就那这我左派骂右派骂，都说这个社会已经堕落到一定程度了。那为什么有钱人使劲贪钱，没钱人上街抢劫，那肯定是坏人。我觉得问题还是在于这个，就是大家对未来啊，对现实啊，就已经这个整个社会的分配改变了，这种改变的人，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这是一个那个，我觉得谈的这种谁动了我蛋糕这个国内的问题啊，还有一个问题，我觉得还有一方面就是谈国外，谈也不算国外吧，谈就是一个国际问题。这个我也是想证明一下，现在中国蛋糕改革开放三十年来蛋糕论，这个蛋糕被空心分配的问题，这就是一个现在大说南海问题，就是关于南海问题，就是南海问题怎么来的？我们看了很多资料。就是现在很多资料，因为中国其实在1970年代和80年代初也和在南海和越南打过一仗，当时也是
表示了我们捍卫南海主岛的主权的这种决心，是吧？啊，但是中国到80年代以后，到您就是来设计改革开放的时候啊，总设计师设计改革开放的时候，一个主要思路是中国南海要和平，是吧？当时提出了一个主张叫搁置争议，共同开发。啊，当然他还说一句话，主权在我啊。邓小平先生的理论永远的话永远是这样的啊，让什么让一部分人先富起来，然后等着先富以后再后富，就搁置争议共同开发，主权在我。完、啊、所有但是30年来大家他说的话的这两段话全是前一段话得到印证，后一段话大家都忘了，是吧？搁置争议共同开发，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当时中国改革开放这种分配机制的一个表现。啊，你大家说这和改革开放关系没有关系，开放是的，就是在我们特世界分享权利的时候，因为南海不管怎么说，在邓小平时代，南海也是一个现实上状态，也是虽然我们是主权在我，但是现实也当时也有很多岛屿，大量岛屿被国外占领，那时候就变成一个是打拿回来，打一顿拿出来，还是开发拿回来，所以当时提出了一个搁置争议，共同开发，是吧？我觉得这个很有意思啊，在南海这个问题上，我们确实先分担高，好，共同开发，咱是不是啊？对，是想要各种一大共同开发。好，不好。但这30年来以后，你看看怎么样呢？我们发展起来了吗？就是按这个邓公这个介绍，就是按改革开放理说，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个蛋糕分好以后，我们发展没有？到现在为止，我跟大家说一个，南海孤岛越南拿到28个，中国拿到了9个，只有9个，菲律宾拿到7个，这中国并没有在这种蛋糕理论中，是吧？得利，你看也没有得利，这你这时候你大家突然还认识到啥？我为什么要我说这话？这我要证明一个问题，就是改革开放，我们这种30年的国策，在对外问题上。尤其是南海上问题上，最大的错误失误也是蛋糕那条分蛋糕理论的错误啊。这个蛋糕，我觉得确实我们看到了这个里边是那个像重庆啊，或者是这个广东啊，外边也是，虽然他们这个理论不一样，是吧？在改革开放，在国内是先把蛋糕做大，然后分蛋糕；在国外呢是先把蛋糕分开，然后一起做。结果后来你发现，在国内把蛋糕做大了，老百姓穷人也没法蛋糕，在国外呢，我们把蛋糕分好了，你蛋糕也没做起来，最后跑了，都跑别人手里去了，人家拿了28个，一个小越南拿了28个，我们自己呢只剩9个，你获什么利了？然后我看了一些新闻资料，国外就是这个除了中国以外的南海一共有1000多个游艇，每天日夜不息地在替别的国家，在我们领土上替别的国家生产石油啊，向别的国家输送利益，越南的人已经拿走几百亿了，啊，所以我看这个，我就有一个非常这，到即使到国际问题上，啊，这个改革开放中，即使碰到国际问题，也是一个问题，也是分配问题，啊，就是我们不但对老百姓，对我们国家每个老百姓分配，就是这个普通穷人分配没解决好，实际上对我们自己。和世界分配国家分配利益的时候，我们也没解决好。这我为什么呢？我们应该，我觉得还是一座，还有很公正客观的来探讨这个这改革开放。因为我还事前的前提还是改革开放上官大业啊，给我们中国创造了很多财富，是吧？也让世人对中国人的创造财富能力，是吧？在和平时代，这个发展能力叫刮目相看，是吧？感到中国民族的是如何的聪明。啊，如果有智慧，如果这个有创建性，但是有一点问题是，你在分配问题上也是有错的。所以到现在问题，我们解决南海问题，我们大家都知道，很多人一部分穷人主张主张这个重新分配。我也实际说实话，我也是主张的啊。比如我要手里我有军队，我直接派兵队过去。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在现在的这种理论，是吧？搁置争议，共同开发这个理论，这个分配理论，啊，就是和世界分配财富，和世界共享资源的那种理论，没有推翻的情况，没有停滞或者没有被批判的情况，你那个答案是微观的，因为解决不了所有问题。
所以我觉得这时候我们应该重新探讨，就是在开放这个层面，不是改革，在开放的层面，我们也应该重新探讨如何分配。当然，我觉得你可能问题就重新开发，就是把这个划掉了吧，主权在我，主权在我，我自己开发，就这点问题，对吧？就没有共同开发了，因为之前我们为了开发就是共同开发，所以说当说实话，我们当把这个南海这个话拿过来，就是直接调过来说这个，我们真实认识到主权在我的时候，啊，我们国家领土是一分一寸都不可割让的时候，那你共同开发本身是反动的。卖国啊！我觉得这个逻辑，这是逻辑是这样的。对，因为我们之前放弃了主权在我，或者是我们忽略了主权在我，所以共同开发那是可以的，是符合世界价值观的，是符合这个理论。但是现在，第一，现实让我们不得不面对这个，我们要重新开发、重新分配。另外一个问题，我们突然想啊，说你这我自己家主权，我凭啥给别人开发？当然，另外还有你在当时那个年代，我觉得开发我还是可以理解邓小平、理解赵紫阳、理解这个胡耀邦，因为已经时过境迁，我还是理解的基于开发。但是说实话，南海不开发可不可以？我们留到500年以后给老板给自己子孙后代留着可不可以？就是难道现在中国的问题就只有一个问题是开发吗？把中国地下的东西都挖出来都卖了，那就解决了问题吗？不是那样，中国现在在南海，在国际问题上，在这种问题上面临可能比内部问题更大的问题，就是500年以后这个中华民族吃什么喝什么。你合法现在你没有物质合法性，你吃什么喝什么，你喝西北风啊，是吧？也有这个很多那个海外专家或者包括国内的这个经济学家就会说，哎，南海的石油储量是另一个波斯湾，但是没有意义啊。为什么没有意义？你波斯湾就像当年波斯湾和我们对我们意义的话，那波斯湾是美国人的，他说这主权的，他说权力在美国人，他分配权力在美国人，石油是美国人说算的。但是如果这样下来，中国未来的这个南海石油有和我没关系，那你说你这个还有什么意义？就是所以我觉得现在又应该重新提，就像我们那个国内这个蛋糕理论没有，应该重新提先分蛋糕，对南海这样这么典型的这种国际性的问题上，应该提主权在我，不能开发。这点的问题，你就把这个口号颠倒过来。对，颠倒过来，谁也不能开发，停止开发，继续争议。对，争议没有。没争议，争议是你自己事儿，我们没有争议，是吧？就是，我觉得这是这样的。你说现在所有问题在这儿，你不是管你1000口油井还是10000口油井，因为它已经触犯利益。而且，大家我觉得也不要说这个，这点问题是我觉得小问题会成大问题，因为我们在对我们现在中国这个最大的国际矛盾、国际问题，实际南海是最大的，是吧？你除了这个切身利益，你还有比它更大的吗？是吧？朝鲜那边可能是那是一个政治争端，是吧？那个利益是政治争端，是军事利益、军事安全，但是南海是实实在在的财富，因为这个财富，中国真正能留给500年后这个，就我们这代，我不知道500年是多少代人啊，20、30代人以后那些人呢，子孙能够活着的人，就是这块财富，那还有什么？是吧？没有了。啊，可能喜马拉雅山有点东西，就是这个喜马拉雅山的这个山脉、这个资源、这个青藏的，那你中国内地那个煤、石油、各种矿产，挖差不多了，是不是？那你说我们那500年后，我们那些子孙吃什么喝什么？啊，我们说500年都有点200年的可能就没了。所以说，我觉得这个问题最简单的问题又回到这个分配问题。我一个问题就是分配的原则是什么？当你认为主权在我的时候，就没有分配，就不是和就没法和世界共享。谁再不提世界共享，就他妈混蛋！最简单问题，就我家东西怎么能让别人分呢？对呀，是不是？要不你谁再提世界共享，说那个，就我记得有个中国有一个外交家嘛，说老在提这事儿，那把他家东西分了。最简单，你把你家分了，那肯定把我抓监狱去，因为是非法的。那我把我们国家东西分了，也是分法，也是嘛，我觉得也是非法的，啊。但是大家，我觉得从这种，这个我跟大家探讨中也看出来，实际上线都一样，就是因为我们在分配意识、分配这个分配观念上出现了差池，出现了这个误差，甚至出现了错误，出现了重大错误。啊，
所以我们说改革开放还是回到政治体制改革。他对改革开放还有也有很多人提，我看那个有也有右派的倾向说提后改革，提这个对改革开放的改革。就不管怎么样，我觉得最大问题是，不管是国内还是国外，就是提两座，就是要分配，这还重新分配。这个分配，我觉得不是，就有人说我们吃大户分配不是那样，啊，改造分配原则，这个分配原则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啊，我也希望就是，能够从今天为止让大家认识到，就是最大弊端在哪，而且最大的，如果让中国能够重新在下一个改革开放30年，甚至是共和国的下一个60年，真正实现崛起。是吧，我觉得我们提改革开放30年呢是一个习惯性吧，但是我觉得我更认同是共和国60年到下一个60年，下一个甲子的时候真正能够立于世界民主之林，我们中国人民过着扬眉吐气，就是在着力用60年时间解决之内，很难解决，实际上不是很好解决的啊，你最有意思，你让地主拿出自己的财富给成功怎么可能，这很难啊，你必须用各种的方法利引诱之，是吧，威吓之，是吧，甚至是买断之，啊，然后把我们现在既有的这种比较错误的模式，啊，国内的是吧，一波人已经富起来了，他们不但富，而且是无度的富，而且是合法意义上的无度的富，你这是写在法律里头，人家写在法律里头，是吧，我们看到的把这种慢慢改变掉，国外对国外，你看今天南海诸国这两天要出一个中国学南海的行为准则，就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南海以后你中国说了算了，以后要其他国家说了算了。所以我们现在已经用，因为我们这个种理论就是搁置争议、共同开发，已经让人家找跳板了。人家说我们以后南海我说了算了，回到这种让他们理论，给他们一人一嘴巴，回到我们自己还是中国人说了算的啊。所以我就是实际在一些。我关于南海们多说一点哈，我觉得最大问题是我们现在这国内这个媒体在谈南海，南中国海，什么南中国海？南海岛屿全是中国的，应该是中国南海。就我们现在所有关于南海，就关于这个南海的问题，所有语境全是错误的。我们是一直在走人家的，我看了一下很多凤凰网啊，包括其他的那个这个主持人在说什么，包括孟凯也在谈关于中国南海问题。我这是语音我们现在都错了，那过再过两年我们孩子上学以后，那就是中国南边的海，那你就失去了南海的任何合法性了，就是，所以我有些在这方面从微观到宏观，是吧，就是在这样一个就是对外问题上一定要改，因为我们从把南海问题和重庆问题 和重庆与广东之间差距你要拉到一起，我发现如果中国不破这个分配问题的这种平静，不突破这平静，不把这个弦弹响，那我们中国第一国家变化可能和我们没有，和我们普通人不是我们普通人的国家，不是我们穷人的国家。第二，这个国家可能也就到此为止，在世界上不会有崛起，因为你再过几年你没有财富可以收了。美国有那财富，那前两天那个司马南去美国以后，他给我讲，美国广袤无人烟呐，西屋不开发。那就是美国1000年或者是2000年以后的财富，是不是最简单的问题吗？那首先我们认为国家不会消失，那1000年以后什么就是那就是财富，是吧？成吉思汗把带着他的铁骑打到欧洲，假如那个时代我们的明朝人再牛点，就把那个欧洲住下了，那我们中国人就那就厉害到一定程度。我们现在就占有着欧洲帕米尔高原以西的财富嘛，事情就这么赤裸裸，这么简单。但是是吧？你看看。蒋介石把蒙古让出来，是吧？你看看现在的中国是什么样？我觉得按我们现在这个逻辑，我们现在可以传到以后的这个财富屈指可数，真屈指可数啊！石油那哪里下边还有什么不知道？就是至少石油那点，石油能不能开发什么到什么程度？那我觉得在这个问题上，就是为什么我要强调这个分配问题，就是因为它特别严峻。因为而且还有点特别没被大家认识，特别被中国人认识，大家都在谈我们要改革，我们要改革，改革开放，为改革开放而改革，我们要政治体制改革，你到底改什么呀，是吧？你整个就改什么呀？那就改革就是就像那个有些地方一个领导换一个从手机换成 iPad 就完了，就政治改革吗？可以上微博，你上微博有什么意义啊？
说你的领导上级跟我有什么意义，这都是特别特别臭两层的事儿，和这种中国这是没有关系，你知道吗？你政府做什么啊？有人说，哎呀，政府就是把那些，前两天说那个说有南方人说，老百姓可以骂政府娘，是吧？是好，我觉得这都是好，有什么没什么意义？因为你现在说实话，你不让老百姓骂娘，老百姓也在骂娘，是你只能听到和不听到，你装听到和装不听到，你的聪明劲是因为你啊，我听到了，所以你不听到那些没听到的骂娘的老板那个领导，不天天被挨骂娘吗？这都不算是政治体制改革，这都是一种政治风格、政治微调。真正大的问题就是，我觉得摆在中国的问题就是一个分配机制，是吧？这种分配机制，这个，就是我说这个是谁动了蛋糕，就我们该怎么动蛋糕？当然我们自己不是这个，也不是执政者，我们也没那能力。但我觉得，我希望通过这些问题跟普通人交流以后，哎，大家能认识到这个分配机制，是吧？另外，我觉得我谈一下，我就是对这个国家这种分配机制一个自己我自己的很啊，我就首先认为很自己的看法，是吧？没有一个问题。就中国为什么现在怎么样改变分配机制，怎么样能够让这个分配显得啊公平？哎，那我实际说不是说明，我说我对公平现在都有点厌烦了，你知道吗？就特别虚，就是我希望中国的官员以后出来说真话，就是一和五的关系，就是。你50块钱60块钱，别老说公平，什么是公平？我也搞不清什么是公平，你知道吧？就是有的时候这个虚幻的问题，就是可以让一些这个人就逃开责任，然后我们要解决公平、正义、尊严，这太虚了。然后我觉得这都没什么意义，重要是钱、权力，是吧？时间，这是最重要的啊！我什么哪代人能富起来？那我儿子时候会不会比我富？是吧？男孩以后能不能传给我儿子？这是最简单的、最重要的问题，是吧？就谈到这些这事儿以后啊，我个人的看法就是，怎么样改变中国的这种，就是怎么样想一条，在改革开放啊进行了30年，在共产党在中国执政60多年以后，重新解决分配问题。因为现在我们中国社会才发生这么大，发生这么大规模，然后呢？贫富悬殊之又这么大，另外呢，在法律意义上，我觉得大家要注意，在法律意义上，在宪法意义上又如此的认定现在的既有事实，是吧？你所以有句话，仇富，为什么要仇富？仇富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心情。可仇富证明啥？仇富人是坏的，就这个事儿，就如果说你仇富，那就证明你是坏人。所以就是在法律意义上，那种法律不只是写在书本上，就在人家道德观念里头，这种贫富悬殊啊，很多都是政治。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怎么样了重新解决一个中国的分配问题？我觉得我提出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现在中最大的问题就是中国抛弃了阶级论。这个是我这是可能我近期我这问题我也在一直琢磨，我也看了一些书籍啊，我觉得。最重要的中国在阶级论上啊，也可能是阶层论上完全放弃，这是造成我们现在的问题的原因。另外也是，如果中国能够重新认识到这个社会是有阶级的，客观认识到这个是有阶级的，阶级有不同需要的，他对财富的占有是不一样的，他对他生产财他的生产关系之间是这个转化是不一样的啊，是各种关系是什么样的，那我觉得中国就可以解决绝大多数分配问题。所以现在我也觉得我自己抛出一个理论，就是中国应该重新提阶级论，中国又建立自己的新阶级论。因为我们既有的阶级论是毛泽东时代，毛泽东当年也是，我觉得我认为100%或者200%提的是好意，是为了中国为国家计，说中国分成多少阶级，是工人阶级领导的，无产阶级什么什么民主人民的，是吧？这个国家我觉得这是很好，但是确实在毛泽东的执政的30年中，我们也未必出现很多未尽理想的问题。所以说，但是就因为这些，阶级论慢慢被否定掉了。因为阶级论，因为那个时候阶级论单纯讲究，就我们说叫阶级对立，是吧？那个我记得我们现在到现在好像电影演就是50、60年代，60、70年代一提阶级就是啊，无产阶级要拿枪和资产阶级对抗，是吧？文革的时候也是这种状态。但是我觉得到现在为止，重新提阶级论不是提阶级对立，因为阶级对立，阶级论
这第一点不是阶级对立，是啥？也不是阶级斗争，是啥？阶级划分。阶级是一个这个重新的阶级分析，是一个国家存在什么样的人群？你要看一个国家存在什么样的人群，他们人群的政治权利，他们的经济基础，他们未来的这种攫取社会财富的方式，它是不一样的。这简单问题吗？你说我一个企业家和我们一个普通的白领能一样吗？是吧？白领是挖地赚钱，那企业家是挖地赚钱，这简单问题是吧？这，但是现在我们这个法制里面，这些人都是劳动者，都是一个阶级。中国没有，中国是不是啊？中国没有这个划分，是不是在法律上那你都一样的？所以我们这个是我们政府和我们党要代表所有人群，是吧？但是说实话，你代表的人群如果按这种说法的时候，你代表的人群里头两个人群甚至是敌对的，老板和员工之间是敌对的。那老板只有从员工身上挖出更多钱来才能发财，是吧？员工可能不可能从老板身上挖钱，员工只能从地底下掏钱，是吧？用简单劳动赚钱，这是个最大问题。所以说，因为中国缺少新的这种阶级分析啊，我们现在这个我们现在这个什么理论工作者在讲，他一直在谈什么？谈这个社会要和谐，要混合，互相要当老好人，是吧？你看着钱你不要隐运，看人钱多的不要隐运，你看钱少的给一点。这个东西我觉得弥补了一个问题，就掩盖一个问题，就是不能正视现在的阶级，是不是？我们不正视，我觉得我这个提这个论，我还不是真不带仇富，我也不是想就代表着说以前的那种无产阶级理论，我要把这个富人去拉下来，我们整一批穷人造反。我觉得这个远未到那个时候，中国也没到的时候，我们也我也没有毛泽东那种魄力，我们谁都没那种魄力。说实话，我们也不希望中华民族再来一次那种痛苦，浩浩荡荡一死几百人，一死几千人，一死几万人啊！从那个第一次什么国内革命中，第二次抗日等等，中国死上千万人啊！我们就右派有一种理论，就是你看中国内在都残酷，右派内战确实太残酷。我看了最近王珠登写那个书叫《解放战争》，哎呀，那我看了一边看着心里流血，那真是国民党一死几万，共产党一死几万。但是我看完以后，我就有一个问题的，我说为什么死？他们都为什么那么愿意死啊？因为他们活不下去，这是第一。第二个问题就是阶级产生对立，那是你谁也拦不住的，那种阶级对立是完全拦不住的，是吧？但是在国民党的语境里，在共产党的语境是一样的。你看，你现在看来，共产党天天说国民党是反动派，国民党说是共产党是匪，但你看毛泽东和蒋介石讲话，差不多，都说我们革命，这个蒋介石说革命从总理以来，一九一一年以来怎么怎么样。毛泽东说："这革命从1921年以来怎么样？"但在那个时代，我觉得语境都那么相似，但是实际上社会的这种对立啊、崩溃啊是一样的。就是这个问题，我觉得肯定在于蒋介石，在当时的执政党，不在于当时的在野党，不在于当时的反对派，是吧？那蒋介石肯定是没有，他一直认为自己代表了全中国。那这个我们九州什么都招好大元帅。但他代表什么？但是最后什么结论？他被撵出了大门。所以我觉得现在中国应该去到了一个应该重新进行清醒的阶级划分，然后通过这种清醒的阶级划分，搞清楚中国每个阶级在社会中的不同的贡献、不同的这个权利，然后搞清楚阶级之间的转化，我觉得这是很大的问题。因为在那个时代，在60年前、70年前，那个中国阶级是完全没什么对立，没有法转化，那阶级无转化，就是斗争。你这个，你必须把那个老板干死，你才能员工过得好。实际上，我们现在要提这个问题，还是要搞清楚未来的阶级阶层之间的转化。转化是合理的，你穷人可以变成富人，啊，你是通过什么方式变成富人？我觉得这个问题为什么现在应该提出来？因为社会分配这问题就摆在面前。另外呢，每个现在我们现在实际上现在这个时代给我们每个人每个阶层的人不一样的兜里头钱不一样，人梦想差不多，
有的人这人家这个已经很多钱了，谈理想，谈未来，有人穷光蛋也谈理想未来，是你被骗了，是不是？你还是踏踏实实的把你的事儿生活做好，一点点做好，我这是原因。但你都给一个梦想，给一个社会一个梦想，我觉得有的是问题。另外还有一个搞清你这个最大问题，不是，我觉得不是在这个，是执政党的问题。啊，我们现在也很多，我不知道，我不太看有什么，我不太看中央文件，我也看不懂，我也不看，但是我知道很多我们的干部或者说我们的这个地区的人会经常会说，就是我们共产党代表全中国人民的，代表全中国人民的。我觉得真正的进行的划分以后不应该是这样，党政府是全中国人民的，党必须代表他该代表那个人群。那大家就我就不用说了，共产党该代表谁？那写在无数党章里的，是不是？那用无数先烈，他们用人头把换来的。司马南说3000万人头，那代表谁？就代表死那些人，代表死那些人的后代，代表和死那些人生活地位一样的现代的人。这是一个阶级，这就是阶级论，我觉得是最重要的问题。就是现在看来，你看为什么会出现广东那种情况啊？那个汪洋，为什么会出现汪洋那种出来的情况？因为我不管你穷人发展，大家经济要等经济怎么发展，他就这个理论嘛，是吧？为什么出现这种？因为大家都认为党可以代表全中国一切人民的，那党代表全中国人民，那为什么党就不能代表富人呢？那为什么党就不能代表这个身家几年几百亿、几十亿赚的人呢？但是我觉得，为什么我们要提这个事儿？我觉得我要提的事儿，真得明确告诉中国的执政党就不代表那些人，因为你从你的合法性就不是那个事儿。如果你要你的合法性是那样事儿，你看我们还为什么打解放战争啊？是吧？我们那些留学生为什么有什么意义？那以前人家一个代表啊，是吧？四大家族，那国民党代表四大家族比你国民党共产党代表好多了。是不是正常？你也没有人，所以说我觉得，这是我一个粗浅的看法，粗浅的想法，我也没有太细的思索。我觉得就是问题，就是如果不客观、认真和严肃的，就是这个执政党啊，严肃的面对中国现在已经完全分化阶层，你就没法达到你的目的。什么目的？和平的、稳定的、更有建设性的带领中国前进。是吧？你不站，因为你站位不稳，因为你今天要跟这个人跟人说话，今天明天跟狗说话，那怎么可以呢？你就是人，啊，你不是神，啊，你不是财富之神，你不是巴菲特，你和巴菲特和你没有关系。那你是中国必须有这样的这种策略，很欣喜的。实际上，我们3年前说这话，我觉得都没有根据，是吧？而且我们，我觉得我们是一种就是后知后觉者，是一个马后炮来总结。很欣喜的，我们看到薄熙来在重庆已经干这个事儿。我看过，去过重庆4次啊，具体我也不用说。确实，他重庆在，大家说打黑了、唱红了等等，那我觉得表面是重庆的，他要做的是重庆执政的共产党，就是在回到代表普通人的利益，代表穷人利益。那为什么呢？因为他认识到了，如果不代表穷人利益，因为他第一他代表不了全体人民的利益，能代表吗？就他有那么大力量吗？全体人民的这是一个富人和穷人之间是互相仇视的，怎么代表？那你知道我信你，所以说我也希望，不管怎么样，中国共产党应该重新面对这个中国社会的这种阶级分化，啊。实际上这是好事，因为这都是生产力带30年来这个生产力巨大发展带来的，啊！但是生产力巨大发展带来的这个问题你不能不解决，你不能装糊涂。你如果装糊涂，那你就有问题，你有别的想法了，有可能你就想叛变了，是吧？有可能你想代表这个富人去了，但是不可能。你这个你执政基础、你执政原则和你要建设的目标要求你。必须代表穷人，所以我觉得在这方面就是在
可能这可能是我一个很个人的话呢，比如说面对这个中国这个分配问题的一个方式，就是必须承认。这是，但是我现在看到，我们没有中国我们这党啊，我们的这种主流话语没有人提这事儿，甚至阶级两个字都是不提的，阶层都不提的，啊，谁再提，好像都不好意思提，因为我们已经好像已经实现了共产主义。但你想一想，曾诚那个事件，我们看了以后，那真是我看了新闻以后，我觉得真是很心痛，你知道吗？我这毛主席看了新闻以后呢，得疼的他妈监狱从墓地给他活过来。这个社会，我觉得这真是这样。就我们从这儿，我们不是说要什么，要把这个社会问题扩大化、放大化，啊，也不是要什么，不是要那个把这事儿只能什么强化。但我觉得有现实问题，这是很建设的、很建设性的要提出来，提给我们的执政党，我们的这个有了94年光荣历史的中国人党，因为这不只是中国人，这是世界上最强的一个政治力量。应该重新回到中国普通穷人的这轨道上，那然后带他们用现行的合法的、和平的、稳定的等等等等手段，让这些人一点点的富起来，啊，让这个国家一点好起来。相反，如果你不是这种方式，你是带着一群大富翁、大土豪。啊，这是比较难听的话啊，就是带一群有钱人，就像汪书记说的那种，广东干富起来，那你就稳所说的稳定是永远达不到，是吧？我们现在看广东那些事儿，多简单的事儿，全是因为这事儿，深圳为了搞这个，当然这事已经出片了，为了搞已经说改，据说改了，但是这种事儿主意想就很差劲呐。说这个为了搞这大运会，把八万多这个叫什么高危人群赶出深圳。你想想，八万多高危人群什么人群？都流氓吗？从经济、从财富的分法，他们都是无产阶级，肯定是穷人。深圳绝对不敢把黑社会老大赶出去，因为所有黑社会老大都是公司的领导人，都是企业家。在这个方面，你再越雷池一步就很危险了。这是中国最大的问题。为什么我谈的就那个？我前一阵看的是胡总书记说要重新改管理社会，就是重新改变社会管理方式。怎么改变社会管理方式？最大问题是什么？是管的社会是管呢，还是帮着？就是实际管改变社会管理方式这句话，就是要怎么样管穷人？肯定不是管富人。你富人能管得住吗？他们还用管吗？管穷人，管那些没钱的人，管那些对生活没有着落的人，是吧？管那些对自己的生活极其不满的人，那怎么管呢？你是帮他们变成那个生活越来越好啊，让他们看到生活指望呢，还是把他们像深圳一样的，像垃圾堆一样清到东莞去，把东莞再清到西莞去，西莞再清到，对呀，啊，就没了，怎么可能呢？这群人能消失吗？不可能消失，是吧？所以我觉得在就是大到这个。巨大的摸不着天的问题，小到很小很小的这种这样的问题，就大运会这些问题上，我们都看出来了。就是当我们的这种执政党模糊啊，我当时首先讲，我不是党员，我也不是党员，但我觉得执政党模糊了自己在新的阶级通过新的阶级划分中的位置的时候，那所有的幺蛾子都出来了。当所有人都对的时候，这事儿全错了，就完全错了。必须有一个原则，啊，有一个主张，必须有一件事，必须有人吃亏，有人占便宜，这是最大问题，你知道吧？你老让说中了混合，我觉得不可能，是吧？这个就是2000年到2010年代，我们就是可以说中国是建设和谐社会的年代，这和谐社会是多么美特别美好的时代。实际上，我觉得但有一点问题，我们实际上在老子时代。在孟子那时代就提这个事儿，就和谐是多么多么和谐。我也看到很多人在通过这种用古人的事儿，是吧？哎，证明和谐当时就有，但是为什么想想为什么那么多年几千年都实现不了和谐呢？是哎，我们经常提的那个说这个和谐社会不只是现在的发明，是中国的伦理道德的这个产生。多少年前我们提这种，为什么到现在实现不了呢？我觉得就问题，它和
它不是解决社会的问题的最大，不是最大钥匙，它是外壳，你知道吗？内核还是解决人们的兜里怎么分配，钱怎么样合法性的流入每个人的腰包里，是吧？不是我们不偷不抢，合法性的流入这个钱，这个国家的这些财富，我们生产多少多少煤，多少多少石油，怎么样分配到我们每个人的这个饭碗里和这个桌上啊？怎么样让社会不那么差异大啊？我还有一个，我特别同意黄金苏老师的话，很多人说是仇富，黄金苏老师说一句话，他说仇富是很正常的，就是人性就这样，就是一个人富一个穷，一个人富得要死，一个人穷得要命的时候，他自然而然就会产生矛盾的。就你穷人富人之间调和，你不要现在有人说仇富是坏的，我要说仇富是很正常的。这我们社会，我们这个党，这个执政党，我们这个社会主义制度，重要的问题就是首先要承认仇富，然后怎么消灭仇富，消去仇富，就是把这个土壤改掉，就是把富人限制富人。限制社会的这种过度的分化，这就是一个正常的问题，这样才带来社会和平。你不能老说穷人不能仇富，这是从猴子时代到现在都没解决的问题，是不是？那猴子都不行，猴子看不了。那你到猴山上，你看去，那一个猴王有很多母猴，有的猴王一个猴母猴没有，他那有可能那个猴王就被干死，这是非常非常大的。你说。生物性，我们现在连生物性都不承认的话，就是我们现在真得承认实实在在的事儿。你不承认实实在在的事儿，解决不了现实问题啊！这个，这是我今天几乎说话就是这个结尾嘛，就是我这结尾是一个什么？我就说一个问题，是吧？国家是个大蛋糕啊，就是中国的国家，世界是个更大蛋糕，是吧？如果我们指望它做大。我们把这蛋糕做大，那什么时候是个头呢？是吧？所以说转过来，我们追求的不是总量大，我们从来也没有那么，就以前我们当我们人越来越明白，我们不是在追求总量大，而是个体的量。我们希望自己能过得每个人过得更好，是吧？是每个人能分到自己该得的利益，这才是衡量这个大蛋糕的标准。我们老一就是我回头啊，我觉得我是很反对过农的说法。什么叫做大？就是你只要个人大了，这个总量很大，其他的我觉得说都没什么意义。你再说这个蛋糕论也没什么意义，南海我觉得也没什么大意义，是吧？政府是全国人民的，是吧？这所有阶级的，但政党一定是一个阶级，或者是某某个阶级的。执政党是吧？这个，以前我们说以前执政党无产阶级，到未来。中国执政党也是无产阶级，也是应该为大多数人谋利益的。我们说这无产阶级肯定是大众问题，这我觉得有了这种认识，中国的蛋糕论，中国的这种蛋糕分歧，中国的现实的所有问题，我觉得至少可以解决80%啊，就是当领导也不用愁了。怎么样？这是我今天说的一句啊，不一定。下面我们进入交流阶段。好，我先撂一个问题，这个不是我的问题，是右派朋友的问题啊。一般他们认为呢，就是说，他们也看到中国社会的这样的贫富差距，但是他们通常都认为呢，说如果不搞政治改革的话，就没有办法有效的解决这个贫富差距。你怎么看待这样的问题？我对这个政治改革和大家是不一样。我认为政治是什么？政治就是人和人的关系。政治最大问题就是钱怎么流动。就说那些就是特别子虚乌有的话，你都没什么意思。就是什么是改革？你改到秦朝的时候，就是中国变成出了个帝王，那也是改革。啊，中国没有皇帝，出了大家都是皇帝，也是改革。这不是没意义，重要是钱怎么流动，是吧？我觉得，因为现在很多，我不知道这位朋友怎么说，但我觉得至少很多右派认为政治体改革就是一个目标，西方化。啊，从来就是，我觉得真正的聪明人不应该给所说的改革设定既有的目标，就是我们改了的时候就是改革，不改的时候就不是改革。我觉得这真正社会动力不是你一个人说算的，没有人有权利去量。西方的改革，当前西方的那种政体，并不是
500年前西方人就知道了，没有那样的。华盛顿并不知道现在美国现在就是这样，你知道他认为美国未来很好，现在美国到什么程度了啊？经济到那个程度呢，在国外就像杀人不赖的魔王。所以我觉得最大问题，我为什么我要是这右派朋友左派朋友把他提出来政治改革，我觉得我们和这个和他们的观念就政治改革方向不一样。我是更关心具体改革什么东西，我不关心那个什么，就是这个他们说设立的这些目标，两面制什么什么制是吧？中国在你北洋军阀时代已经实现了，推动改革已经完成了。北洋军阀时代的时候，我们看那个建党伟业，那不是吗？那个张勋到你们参议院去了，拿枪一挥，你们都滚蛋吧，回家吧。那就是改革，那种改革有什么用？我觉得最大问题不是那个问题。另外一个问题，我还特别觉得，现在很多人说政治改革是在否定现有政体的情况下，那我觉得我没有这么大野心，啊，我觉得确实在社会上，在中国上，真正聪明人应该，除非你没有办法是避免社会更大动荡，这是一个问题，因为所有的动荡都是以生命为价值。我觉得我们不怕，对吧？革命，老百姓、穷人更不怕革命。但是重要的问题是什么问题？就是谁都不应该以此为设定为这个以此作为条件改变条件。重要，我觉得重要的还是什么呢？你拿出具体方式。中共现在就是拿出具体方式，啊，你不要那个就是说政治体制改革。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很难回答，就是到底什么改革？你说如果他说生活可以设总统，有啊，中国有啊。你可不可以设两院制？有啊，这个人大政协都有。改完了有用吗？我就没必要。重要的是。你研究就那些人研究钱怎么在老百姓兜里，从这个人兜到那个兜，从那个人兜到那掉那兜啊，富人能什么时候，比如说这钱到这个10块钱到富人兜里留了5块，在穷人兜里你能留出2块，哎，这个我觉得这个改革就是政治体制改革。再说一点问题，还有个政治改革，重庆3年打黑，谁敢说打黑不是政治体制改革？我觉得是改革开放30年来以后少有的伟大的政治体制改革。打谁呀？是打黑吗？重庆是打自己，打共产党内，彭长健、文强，我们的这个那是黑社会老大吗？那是共产党官员，那是共产党的自己身上嘎肉啊！清理自己机体啊！我觉得这是我们的，我觉得是你，因为如果你不认同了，你是眼瞎，你装瞎是不是？你就总认为这个把北京推翻了就是政治体制改革，那有本事你自己干吧，是吧？重要的问题就是当。现实的改革发生，政治实践发生在我们身边的时候，我们不认同，因为你给他改革设定了特别具体、特别复杂的一个目标，但是你蠢，那你最后可能到老了你也实现不了，啊，你呜呼哀哉，你们也没有人，你不用积极的心态看着中国每一就是中国大地上正发生的那些变化，所以我也希望这些朋友好好研究重新打黑，那为什么一个前任公安局长王立军就能想办法把这个后把你一个后任官员把前任送到监狱里面，那不是政治对立吗？那不是政治体制内部剧烈斗争吗？那不是你死我活吗？啊，你们那个有些右派说叫实现政治体制改革，不就是这种你死我活改革，不就是也是让改革吗？啊，第一可操作性，第二发生在政治内部，第三呢，改变了这个整个政府的。性格重新到什么程度，到什么样，大家也看到了。所以我觉得那就是政治体制。但是确实很多，我相信这话肯定很多右派不满意，甚至还会骂我。那我觉得你不把这事当事儿，那你也没办法。好，下面我们请现场的朋友提问，大家有什么问题？首先感谢石马老师呢，给我们的这个讲座。我提一个我自己提的问题，代表我个人。我们年轻人创业。最终创的是什么业？我们成功的概率有多大？哈，没错吧？这我也创业，我也没创业，没有资格回答你。那我觉得肯定是这个，因为现在确实现在问题，现在财富就是还是要财富分配的这种大宴呢。我们是大宴已经吃差不多了，为什么你创业？就是我们是真不如冯仑。不如潘石屹他们聪明吗？不如任翔聪明吗？我觉得扯淡，时机问题，就是真是这样。就现在为什么我还要提重新的财富分配啊？他重新那种
总体这个社会要普及。那个时候政策转变以后，我觉得他们对财富的这个占有财富的机会确实很快很多，现在几乎没有。实际年轻人我觉得我就跟直接跟你说，不要太相信创业，到这个时代不用太相信创业。这当然这个国家不是这么想，你说每个人创业，第一你是拿着个鸡蛋做石头，因为现在石头太硬了，你做你以前都和着一帮年轻人一起做，那就冯仑或者他们创业前，那都大家都是穷光蛋，那都有机会。现在你自己绑着个小炸药包，你知道把你自己炸死是吧？你老这就是这，所以我觉得现在是个什么，就是话语体系的成就，是吧？还也可能是个阴谋。嗯，这些阴谋，先富人说告诉你创业吧，创不了业，创不了业，那你自己，你活该，是吧？现在都是这个，就是你笨。对，我觉得这个就不要再还要选择自己的路。第一，对啊，不要在别人的梦想中寻找自己的梦，没有梦想。其实我感谢毛主席听这句话，全世界的无产阶级的联合起来，是我们最终的目标。反正这个，我觉得你这个问题提真提挺好，就是应该从这个角度说，就是这个现在我不管梦想多少啊，你没人有创业，人人想挣钱的东西，那东西本来就是假的。那东西本来假如果那个时代总是那时代原始社会，是不是？原始社会就是我们山上都是那个猴少，我们大妈一个猴到了山顶可以当猴王生完孩子，就是现在满山都是猴，什么大家就等只能是。我为什么我觉得有一个提一个阶级论，新阶级论，就是正确认识社会，中国的社会矛盾，社会阶级分析，是吧？然后我们再寻找踏实，寻找社会方向，然后用政府，我们用政党嘛，我们还指望政党，政府政党的力量，用正向调节，让每个人找到自己的生活位置，这是最重要的。就是你想个人改变全球，不可能了。所以美国也有这问题，是不是？美国我们光看到比尔盖茨，你看到美国那些被送到那个伊拉克战场那些炮灰，是不是？你这不就是最简单的问题吗？你看到那个巴菲特如何如何如何，美国人穷的不一塌糊涂不也有吗？这都是一样的，但是我们人是这样。但是我觉得这就是一个三十年改革开放以后，我觉得是一个也不算有不是很好成果，就是给了很多人理想梦想，但是你没给人解决问题的方法，也没给一个清醒的这种社会认识，就把偶然当成必然。我认为那个就是那个创业的梦想就是偶然。事实证明，很多包括张朝阳什么这样人不也偶然成功吗？他并不是必然成功。如果张朝阳生到现在，我行业也得搞炸糊涂。我看过很多他们写那个书，我很多年轻朋友愿意看书，我也愿意看很多书。比尔盖茨说退学了就可以怎么样？你现在从大学退试试，你根本就没有那机会了，是吧？我觉得在这方面大家还是认识，但是这事不在于年轻人，是在于给你们分配梦想的人。啊，给你描绘梦想，他们对事儿，第一可能认识不清，第二可能他们有别有用心，揣着明白装糊涂，或者揣着半明白装全糊涂。那还再提个问题吗？啊，可以，没问题。按照我自己的想法啊，就是您所提的蛋糕，和我们年轻人啊，所脑子里面想的蛋糕啊，不知道是不是一回事儿。我还是建议您把这个蛋糕说得更清楚一些。嗯，让年轻人清楚这个蛋糕到底离我们有多近更确切。好，谢谢司马青老师。因为蛋糕论是不是咱们厨师博学来呀，完全可能互相扔出来的，咱们谁知道社会蛋糕。我觉得蛋糕最简单是社会财富，就是最简单是我们对社会财富的这个合法获得权。这是这样，因为改革开放即使不改革开放，我们以前也在生产，也在织布，也在生产煤啊。这个财富生产出来以后，我们谁来如何享有问题？实际上我想就是怎么这个对合法分配和享有社会财富，这是真正的就是蛋糕论，是吧？这个这是社会蛋糕，就是这个蛋糕本身就是社会财富。那所以说按广东的说法，就是先把社会财富做大，然后再分。按重庆说法是这个一边分一边做啊，然后是分好才能做好。就是我觉得是这个意思，就是你该你这个这个。就是现在说那个叫个人所得税多少钱该交个人所得税了，是吧？你找个什么样的工作能够赚钱更多啊？我什么时候说实话，我什么时候能变成有车有房，我什么时候能摆脱现在的困境？我觉得这是一个
蛋糕问题。这时候我就这个问题我就提了，我还要提另一句话哈，就是也是跟年轻人说，就是社会的常态，就社会的那个非常态，我觉得是创业，是暴富。社会的常态是螺丝钉。我突然想起那个雷锋女神是吧？雷锋，大家都说雷锋是暴，雷锋好像是那个就只是救人啦、救老太太啦，这个做好事儿。我觉得雷锋还有个问题，还螺丝钉精神。这我们当时说，当时雷锋那个螺丝钉精神是有什么精神？是雷锋的螺丝钉是这样，是那个要做党的螺丝钉，做毛里好战士，它更加政治化。但实际我觉得在现在它照样有意义。因为我们说刚才说的那种，就是那种梦想、创业梦想那种是假的，他让你们头破血流以后，会对那些赚钱更多的人是心服口服啊！哎呀，我们是劣等人群，你们所以你这真是这样，所以我心服口服。我觉得还真不一样，这未来社会还不是那样，真正理想社会不应该是让一部分人对自己绝望，每个人都充满梦想，每个人都应该是，我们只要为社会主义、为我们国家建。干点活，我们以后就生活就好起来。我觉得这是一个正的社会状态。那个是跳跃式，那是你赶上了，你就发财；你赶不上，你就永远穷。所以我觉得我们是因为这个社会应该跳出那个改革开放前30年创，就是建立那种偶然性极强的那个暴富论，是吧？现在我就回到一个普通的就是，实际上具体我说我也很难给。我觉得真是我们，当然我觉得一点，还是社会应该给我们安排好那些机会。只要我们能够踏踏实实的，每天踏踏实实的用8小时工作啊，用几小时生活，每天锻炼身体，我们是这个生活就该好起来。如果我再说，如果我们这么干了，生活好不起来，就是社会问题，确实社会有问题，是吧？所以我们现在来说，我们仇视社会或者反对社会，这也可能是对社会的一种验证。这如果一个社会让每天让勤勤恳恳工作的人、劳动者得不到满足，得不到这种生活，得不到休息。那这个社会就是反动社会，这所以我觉得这从那时候我就突然回到，我不是怀念那个年代啊，就是这个我爸我妈那时候，那你说他们有什么理想？我就是宋明良上朝鲜也看那一点，就是那时代没什么理想，也不算什么理想。说我们当省长部长，但每天工作都很辛苦，也没有什么贪官，那是贪官很少，当然有一部分是财富原因啊，但我觉得还有一部分是社会心理问题。啊，人们认为我们是进入了一个很正常的，是不是？这个老人家也在这儿，进入了一个比较理想的社会。等着我们把工那个时代把那个精力投入到给这社会里，这社会必然会给我们回报。那我觉得从我个人来说，可能中国应该，我相信中国也会未来也会往那方面去变化。大家如果天天都想暴富，那这个时代就是。但是我觉得从90年以后，至少从10年以来就是暴富。是不是？好，现在我们回答网上问题啊，网友提了很多问题。网友，回答网友问题啊。网上有多少人呢？接近200是吧？嗯。这个有一个网友提了一个，他的网友这个网友的名字是一个英文名啊，我就不念了。他提了这样一个非常直截了当的问题，他说：“请问，真正靠诚实勤劳致富的，在富人里头，有多大的比例？”如果没有官方的数据，您估计有多大的比例？谢谢。我这个问题，我觉得不好回答，我也没统计。但我觉得那个年代富人里头，完全靠诚实致富的人几乎没有，就诚实勤劳致不了富。这，我觉得被他给这么强，就至少是在零零年以前，就是在这个，包括00年左右那个，就是叫什么，国有体制改革、国有企业改革，然后那个。这个国有企业这个什么叫什么改制吧，那个时代还到那时候还那样，就是完全靠着就是诚实勤劳，他治不了富，这是中国的一个现实。我个人认为这个不多，确实不多。好，这也是我们现在对这个体制有时候对这些内容这些人不屑一顾的原因。还有一个网友叫红颜。胡言他提了这样一个问题，他说人民在政治和经济上都没有权利，有啥途径改变分配原则？请问官和富人的代表会能做出改变收入不利于自己的决议吗？我觉得这是有两个那个这个有两个前提啊。一个是我觉得一个前提是我之所以谈这个问题，一个前提是我们国家政治权力稳，政治状态稳定，然后一个前提就是下一个就是执政党。执政党明确自己的屁股下坐着是哪些人群，
就这就是一个阶级论的阶级论的问题，就是人民有没有权利，人民有没有权利，还真不是在于每个人民都有权，哪有那个美国也不是每个人民都有权，重要是代表人民的执政党，他会不会，他是不是认为他是不是能代表人民？第二个问题是不是给人民一个权利？这个问题我觉得他和这个和右派问题，右派的有些朋友有去纠结，右派认为就是中国现在人民没有权利，这个必须人人争取，人人重新争取权利，那是一个巨大的一个社会代价巨大的一个政治斗争。那个就那如果我们中国进入那种时代，我们啥也不谈，今天共产化、谈什么话呀？就是谁有钱谁有刀就完了，有枪就干了。我们今天谈话所有内容、所有前提都在于我们希望中国在一个财富已经发展差不多的时候，能够通过一个稳定的、合法化的和良性的体制，把国家的发展更惠及于更多的人民。我觉得这个权利就是这样。所以我个人还不认为，我不承认就是人民现在没有权利，是吧？而且人民的权利不是这个事儿的表象，重要的象征，重要这个象征根本是执政党对他代表人群，他代表人群的这种他屁股上这种。如果当屁股坐正了，那人民就有权利了，是吧？他如果屁股全坐到那个坐着那个少数人，那人民就没有权利啊。那我们那时候在想别的事儿，想别的招儿。就说那时候突然变成四大家族统治中国，然后我们在想别的招儿，是吧？那至少现在我们还没看到是我们执政党还没被除，我们就是四大家族将宋功臣，还没有。好，再回答最后一个问题吧，也是网上网友提的问题吧。这个网友呢叫长征，生命不息，战斗不止，起了个这么长名。他提了一个具有理论色彩的问题，他说我的问题是能解释一下，什么是阶级斗争吗？这个问题挺有意思的，因为确实我看了很多人一提这个阶级问题，就是把阶级等同阶级斗争。阶级斗争还不是阶级，不是阶级斗争，阶级就是两个阶级斗争，就是两个阶级为了财富，为了这种国家资源，为了这种这个自然资源、物理资源，乱七八糟分不均的时候，没有办法的最后的办法。我觉得这是一个就是一个对财富、对国家财富的一种抢夺和占有方式，这是真正的阶级斗争啊。而我们说这个阶级论呢，首先一点就是阶级分析啊，然后再想阶级转化，是吧？阶级分析以后，我们用良性的这种经济转化，然后再想这个叫什么其他的，然后最后谈阶级斗争。而我觉得阶级斗争还甚至不是想的问题，阶级斗争不用想啊。如果当时突然想到阶级斗争的时候，那时候这个社会就已经不可崩溃了。所以我们现在做的一切，包括阶级论，阶级我提的阶级论也是，我们是为了避免真正的阶级斗争，为了避免真正阶级冲突。不是说要引起阶级冲突，所以说我觉得阶级斗争和这个现在这个社会确实是有一个，我就是你如果不认真分配阶级斗争，不因为阶级本身它存在的，如果你不认真的分析它，不认真的给它引导，不认真的这个用良性的分配方式把这个阶级梳理好了，那最终就可以引起强化的阶级斗争。所以我觉得就是一个任何的政治的，我觉得毛这毛都说的非常好，任何的这个民族矛盾、政治矛盾，啊，包括塔利班和美国之间矛盾，实际也就是阶级矛盾，保证是这样。因为美国人就从来不和那个阿富汗的这个就是塔利班，美国从来不和阿富汗的那么这个有钱人打仗，他只和塔利班打仗。为什么？阿富汗战争不就是阶级斗争吗？很简单，啊，你看看这个。就什么利比亚战争实际上也是阶级斗争，是不是？那当卡扎菲听他的时候，那就行了；当卡扎菲不听的时候，那些大部落就不干了，把美国带入党把美国引进来了。我觉得这就是阶级斗争，阶级斗争是这个社会的一切仇恨的这种总汇，是吧？所以我们现在最大问题就是，现在要做的问题就是避免阶级斗争，避免这种我觉得这种阶级斗争甚至战争的爆发。我觉得我在这方面，但是在此之前一定要明确提出来阶级化的。行，好，这个
这个网上实际上网友非常热烈，反应非常热烈，还有很多问题啊。那鉴于时间的关系，我们就不全部回答了。这个今天天气也比较热，又是一个三八天。我觉得平方老师呢讲了一个非常好的话题，这个话题呢就是如何建立一个更加公平的、更加平等的、经济上更加平等的这样一个社会。我觉得中国呢经历了新中国成立以后60多年，然后改革开放又30多年，到了今天必须要过这一关。就是当时小明同志说我们要让一部分人先富起来，然后先富再后富，最后实现共同富裕。那么我觉得呢现在就是到了履行这个历史承诺的时候，因为先富让一部分人先富起来，这个历史任务已经完成了，而且超过完成了。那么现在就是要履行这个承诺，要先富再后富实现共同富裕。我觉得我愿意借这个机会对中国的富人说一句，就是如果你们愿意兑现小明同志的这样一个承诺是这个为共同富裕做出贡献，两个全国人民是欢迎的，就像承诺刚那样的。对，如果你们不愿意，那么我们就要强迫你们履行这样一个承诺我觉得今后我们就是要解决这个问题。对那么当然这个问题呢我觉得还是是一个需要大家一起来关心、一起来讨论，也是要一起采取行动来推动它解决的我们今天这个讲座只是一个开始，这个话题我们以后还要继续讨论最后让我们再次用掌声感谢司马老师的精彩讲座。